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如何在 Touch Bar 上背单词。下面先看一下效果。点击这个书籍的图标，会进入背单词模式，一共有2个模式，学习模式和复习模式。现在这个是学习模式，可以看到有3块，认识、不认识以及单词。每隔2秒会显示一个新单词。如果点击认识的话，这个单词会从单词表里面被删掉。看一下，如果点击不认识，它会生成一个新的文件。这里是单词，然后不认识的次数会累加。只要一运行这个背单词学习模式，它会在这个单词的所在路径下生成2个文件，一个是单词的备份文件，一个是这个日志记录，每分每秒都看过哪几个单词，会有时间的记录。这是学习模式。下面咱们看一下复习模式。复习模式主要就是适合刷一下，快速的过一下这个单词。这是复习模式，一次可以显示至少1个单词，比较适合快速的过一遍这个单词表的内容。这是1个单词，可以看一下3个单词。这是一次性显示3个单词。当然，这个每次显示的单词数量可以自定义，3个、5个、10个都可以。不过2到3个就最多了吧，再多这是显示不下了。好，效果就看到这里。下面咱们来看一下，要实现这样的效果需要用到什么工具。需要用到的工具有3样。首先是这款 Better Touch Tool 的软件，长这个样子。第2样是我的这款配置，对，这款配置。然后第3样需要用到，比如说如果是想背单词，就需要一个单词的文档。下面来看一下具体如何操作。首先这个软件的安装就不说了，配置的导入就下载好我这款配置之后，双击就可以导入进来了。这款配置导入进来之后，唯一必须要做的是将你的单词表所在位置修改一下。因为如果不修改的话，谁知道你要看哪个单词呀？它又不是智能的。咱们来看一下这个配置文件。配置文件导入之后，可以看到在 Touch Bar 部分，这里有一个单词学习这块，来到这个分组下，双击进去。来到这个分组之后，可以看到这是一套，这个是学习模式。这里是第2套，这是复习模式。复习模式每一个都可以单独的使用，按 Command 加 D 就可以启用它。这是1个单词每次，然后关掉也是 Command 加 D。
现在启用3个单词的，一次性显示3个单词，这个样子。然后这样是启用这个学习模式。下面咱们看一下单词的路径应该如何修改。右侧这里引号内放上你的单词的路径，单词路径可以通过终端来拿到。比如说我这里有一个单词名字叫这个，我想知道它的路径，直接拽到终端里就可以了。可以看到这个路径，把它复制过来，删掉，粘贴，保存。下面还有一样，这2块内容里面的路径也是需要修改的，修改为你要背诵单词的路径。粘贴过来，保存。保存，现在就算是路径修改完成。然后你就可以背诵这个名字叫 GRE8000 单词的这里的所有的单词了。这个复习模式这里也是需要修改的，将刚才的这个路径粘贴过来，然后保存。这个也一样，粘贴过来。复习模式和学习模式的单词路径都已经修改好了。将这几处路径修改好之后，就可以愉快的背单词了。最后补充一下那个字体，以及每次显示几个单词应该在哪里修改。比如说这里这个复习模式，把它启用，按 Command 加 D， 可以看到这里是自定义每次显示单词的数量，这里是数字3，就是每次最多显示3个单词。如果改成2呢？看一下，这块是那个学习模式，这个是复习模式的单词数量，单词显示了2个。这里还可以改成3，可以看到一次显示了3个单词。3个有点多，2个就够了吧。如果是需要一次显示1个呢，修改成1，将这里修改成1就可以了。可以看到这里每次只显示了1个单词。关于字体大小和颜色如何修改，先看一下复习模式的吧。来到最后一行，这里可以看到背景颜色3个0，
这里是 RGB 颜色，字体的颜色，然后这是字体的大小，都可以自定义的。一个单词这里也一样，看一下学习模式的。学习模式的这里也是，背景颜色是白的，字体颜色是黑的，字体大小15，都是可以修改的。下面咱们来看一下这个学习模式和复习模式的切换。现在是学习模式，然后将这些都 Command 加 D 一下，就算关掉了学习模式。再点一下空的。将复习模式每次显示一个单词启用，这就是每次显示了一个单词。把它弃用，把它启用，每次显示3个单词的这个。因为这里是1，所以现在还是一个单词。这里显示，这里修改为3，可以看到现在是每次显示3个单词了。最后要强调一下，如果使用学习模式的话，这2处里面的这个单词路径一定要修改。这2个就是认识和不认识那个按钮的功能。最后再看一下哪里可以下载一些常用的词汇。这里有常用英语词汇表，很多。可以直接从这里下载，我就直接从这里随便下载了一个作为演示的。不要下载那个这种表格格式的，识别不了的。这个只支持 TXT 文档，而且最好是使用 UTF-8 编码格式的文档。其他格式的可能会影响使用体验。这个是如何在 Touch Bar 上背单词。